嘿，还真出过这么个大人物。嘿，有你的啊，郑岩。还没想到你这演技那么高超呢，啊？嘿，告诉你，你可够狠的。你下的这叫死套，你知道吗？比老钱那个可绝多了。行了啊，你都想明白了，人家八成也想明白了，赶紧撤吧啊！啊，还家境老实。大哥，你得救我呀！大哥，救救我！你得给我拿主意啊！怎么喝成这样？前功尽弃，前功尽弃呀！老唐还当他的总经理，这事儿压根儿跟我没什么关系。怎么回事？本来老唐铁定走人的，谁知道半道上郑岩这小兔崽子冲进来搅局。好，结果郑岩走了，老唐反而留下来了。要我说，这是他俩合计好的，丢卒保车。你得给我想个辙呀！我现在一脑子的浆子，什么都想不明白了。这事儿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哎，大哥，这事我一个人铁定搞不定，你得帮我想想办法。这刚沏的茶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忙我帮不了。哎，大哥，那你有什么条件，我都答应你。越说越离谱。我要是不给他点颜色看看，我就是他后娘养的。你别胡来啊！嘿，我干嘛胡来呀？我就是给他点颜色看看，关键还是要揪出他幕后的黑手。大哥，我的好大哥哎！大哥，我可是把心窝子都掏给你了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你这不是强人所难吗？哎呦，我的好大哥，过了这个坎儿，我再不麻烦你了。这开场锣都敲响了，咱总得把戏做完吧？我看你是中了魔杖。来，你好好歇会儿吧。这事儿要办不成，我不活了我。没想到郑岩会代人受过，看来老唐没白疼他。什么代人受过？不就是搞阴谋诡计吗？你还好意思说人家搞阴谋诡计？你们今年的秋拍还上吗？取消了，董事会决定和明年的春拍合并。那你是不是准备在明年的春拍上接着做文章啊？有什么文章可做？我怎么知道？哎，你们秋拍的指标是多少？1个亿。那明年的春拍呢？也差不多吧。你们公司也是，你看看人家别的公司，啊，指标是1年翻一番，可是你们公司呢，总是在原地打转转。对呀，哎，我的好大哥，你可是提醒我了，哎，真是个好主意啊！打住啊！你打什么主意那是你的事儿，我不感兴趣。不感兴趣，我懂了。哎，赔款的事儿怎么样？啊，对，我正要跟你说这事儿呢。货主没来，我们把钱打到他账上了。你放心，下次他出货的时候，我亲自去，保证给你查个清楚。
啊，程岩回来了啊！舅妈做饭呢。舅啊，这存折里的钱我没动，那你首付怎么付？我正好领了笔提成，差不多就够了。啊，陈岩，哎，定金交了吗？交了。哎呀，郑岩没用咱们折子里的钱，最近他们单位发了一笔提成。啊，那好啊。这钱呢，先给你存着，等你结婚的时候再花。舅妈，以后这钱的事儿啊，你们就别操心了啊，我能挣出来。哎，郑岩啊，我听说做你们这行来钱挺容易的，有的人干了1、2年，哎，就住上大别墅了。我说你怎么干了7、8年了，买套房子还得按揭呀？你这差距也忒大点了。哎，这是不是和你们公司有关系啊？有点关系。郑岩，买完房就该办婚事了吧？哎，对，等房子下来再说吧。哎，郑岩呐，人家丽音现在成一个人了，哎，最怕孤单了。你呀，真得多花点时间陪陪她。您放心，我们就是不见面也经常打电话联系的。那就好。老婆子，怎么没做汤啊？哟，汤，哎，忘了。吧，下周2我有时间，然后你5点到7点来，我给你做好吗？好，谢谢童医生。哎，这姑娘挺漂亮，不会也是人造美女吧100%是。你们才是作假高手，这要是放在古玩行，所有专家都得打眼儿。别跟我说古玩啊，我可不想听。拐弯抹角也不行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是有感而发。我听着心里难受。走吧，给你做牙去。
吃。啊。怎么了？你牙疼啊？我刚洗了一次牙，不敢张嘴。你走了，我也没必要在这儿待着了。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，你不怕伤了唐总和陈总的心呐？怪谁呀？不都怪你？既来之则安之，啊，我正好走了，就腾出一个位子来给你。得了吧，谁稀罕你的位子？喂，来了。我带你去看点货。你都走了，还看什么货呀？约好了，不看不合适。你这牙这样，你能说话吗？行，发挥余热给公司。走吧。林先生，这几样瓷器就甭上了，恐怕不太好卖。你这么说，这东西它不是真的？我看着新，不太对。您要是不放心，再找别的专家看看。哦，这不用了，我专家这都已经看过了。我是想把它拿出来，你们在最后确定一下，这套书到底是不是宋版的？王老师，这是我们公司的大拿。哎呦，这么年轻，我还真没看出来啊。谢谢。林先生，这套书您找其他专家看过？看过了，专家说是南宋的克罗版。这是清末明初的仿版，不是宋版。这明明是宋代的嘛！你看，上面这几处还有明清的印章呢。林先生，你看啊，这种作伪手法呢叫警宋，就是影照宋版重新印刻。您看，这些藏书章是后补上去的。其实这套书的作伪特征比较明显，不是很难辨认。您如果还是不相信的话，那您就去做一下测纸鉴定，去测一下纸的年代。郑先生，您怎么看？我完全同意黄老师的看法。不好意思，东西不对，真是麻烦你们了。那我就先撤。哎，好，好。这样，再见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再见啊！好。请问是王玉刚小姐吗？非人海参。赵木小姐方明。像这样，你这差不多就行了，你赶快坐下吧，要不然他真砸你。啊，是啊，
我演的还行吗？真的。你先告诉我你哪儿弄的这身行头啊？租的呀，婚纱店正经，我花了不少钱。你看看这鞋，正经花钱了。哎，我正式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慈达部的骨干力量海生。不好意思啊，这出洋相了，逗你们开心的。穿成这样，不是去吓唬人就是神经病。哎，没错，我就是要去演一个吓唬人的神经病。吓唬谁啊？齐三爷。对。您认为真是朱伯清干的？我原来以为他被烧死了，现在看来他有可能活着。这才几天的功夫，就出了2次祸，没准他手上还有，说不上哪天又扔出来一件。他没死。他没死？那他现在能在哪儿呢？只要他活着，我就一定能够找到他。又给我带什么好东西来了？您看，长老。嘿，不错不错，正是我要找的这把壶，还真让你淘回来了啊！真有路子你。我看着是没问题，您再仔细瞧瞧。嗨，你拿来的东西还用得着再瞧吗？啊？什么价？一把小泥壶，您拿着玩，我开什么价？怎么？这个是不是你也想要，舍不得匀给我呀？长老啊，我这是特意给您找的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长老，有件事我想求你帮一个忙。哦，你的忙嘛，我是一定要帮的。不过这壶我也不能白要，一码归一码。先说你的事儿吧。我想求你帮我找一个人。找一个人？什么人呐？朱伯琴。朱伯琴？哎，这个人不是早就死了吗？他要是真的死了，我就不麻烦您了。哦，你要是说一个人没死，那他一定还活着。小事一桩，我帮你打听打听就是了。谢谢长老。哎呀，齐先生，你好啊，被人羡慕啊。来，不好意思，冒昧打扰你。莫先生你好，请坐，请坐。好。看茶。哎呀，好东西啊！好。莫先生从哪里来？有何指教啊？我从泰国来，我是专程来拜访齐先生，来向齐先生你请教的。请教不敢当。莫先生也雅好古玩？随便闻闻呐，眼力不济，想找个专家为我长长眼啊。国内鉴定大家多的是，你怎么专门来找我呢？
哎呀，齐先生，你那精细的一锤早就已经名扬海内外了。哦，你那一锤，既展示了你的眼力和魄力，更展示了你不苟同流俗的情怀。实话告诉你说，我就是冲着你那一锤专门来找你。我正好要筹建一个中华文物博物馆，想要藏尽天下的精品啊，所以要采购大量的古文。我也有很多藏品，其中呢也有重器。是的，齐先生的东西一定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齐先生想出手的话，我愿意照单全收了。好啊。另外，齐先生，我还想请你做我的顾问呢。关于我的这个中华文物博物馆啊，收集藏品和展品的事情，我都想委托给齐先生你来帮忙。至于说顾问费，你开过价钱呢？好说好说。万先生，不参观参观我这些藏品吗？哎，不使啦，齐先生你的东西一定是没有问题的。今天我有事情，我就先告辞了。明天中午1点，我们在北京大饭店见，好好谈一谈后面合作的事情。好，我肯定准时到。好，拜。哎。三爷请。三爷请坐。齐先生啊，早晨啊！莫先生你好啊！欢迎光临啊！哎，请坐，请坐。哎，好，哎，欢迎光临啊！哎呀，齐先生，你帮我抬抬这件东西啊！这件东西我今天早上刚刚收的。哦，你帮我抬抬。值了，600万。值。值600万。值你个头啊！啊！这件瓶子是我早上在地摊上买的，200块都不要，连勾缝都不是啊！会吧？它是真有铁锈斑。有铁锈斑，有铁锈斑就是永落青花啊！你睇睇呢个瓶子长什么样子呀？溜肩塌背，好难看呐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光顾着看铁锈斑了，忘了看器型。忘了看器型。跟我说实话吧。说什么实话？什么实话？你还在装睡？啊！我早就知道，那金氏压锤不是你的主意，对不对？另有其人。刚开始我还不相信，买了这个瓶子我来考验考验你，果然你就露了馅。
徐三爷，我也不是故意想为难你啊。只要你把你那位朋友、那位高人请出来，让我见一见，我要请他做我的顾问。哎，你的这些东西，那位高人如果都可以认可，我全部买下，通通卖，怎样？好，好，但是你要尽快了，你要快一点。我在北京的时间很少啦，2天而已啊，尽快了，好不好？那我就告辞了。慢走。哎，萨瓦迪卡。哎。出来都。哎，快点，太棒了你！哎，小人啊！怎么样？说一句说一句，我演。你们哪是在演啊？就是真的。没错，是不是？啊，这小子就是你。我觉得他将来就是能成大款，成大款。海生，真的，你比郑岩强，知道吗？他这人发不了财。哪？哎，我怎么就发不了财啊？我时刻准备着发财呢，就是机会还没到。现在这骗子可是多啊，凡事都得小心点，别让人给忽悠。啊，这次是千真万确。哎，我找人上网查过，泰国10个首富有9家都是华侨。这金融界的墨家那是有来历的。要真是这样，哼，那倒是个不错的机会啊。那当然了，而且人家说了啊，只要你点头认可，我那些货他都照单全收。另外，特别提出来要请你做他的顾问来，让你给他长眼。你要是真做了顾问，那年薪可就上千万。上千万？嗨，这点钱在他们那儿算什么呀？我跟你说啊，就这姓莫的，那是一大棒槌，咱不宰他宰谁？要你说的都是真的，那我就全力配合你。那还能有假的吗？不过我可把你捧上了天啊，到时候你得端着点，像一个真正的大专家。我说齐三儿，合着我以前就不是专家，都是你吹把我吹成专家的。你瞧瞧，又小家子气了吧？我说的是气度啊，你们的气度，哎，差那么一点点儿。哎，得，什么时候见？明儿下午2点，北京饭店，6613。哪儿啊？啊，我去海生导演的《谁是幕后黑手》直播现场。直播现场？你去电视台啊？不是，北京饭店。北京饭店直播幕后黑手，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只要看热闹的事儿跟我都有关系，更何况，哎呀，算了，回头给你讲，保证提升刑码。拜拜。K 先生，
太太时间几点钟了？啊？他肯定会来的，说不定路上堵车呢。啊，陪你玩堵车，幾多時間陪你玩堵車？我忙得很。李太太，機票都訂好了，我有個朋友請我吃飯呢，打個電話催催他。好，打個電話。像你呀，一看你这人就没什么责任感。你懂什么叫责任吗？跟没你什么事儿似的，一点参与感都没有。什么人？哎，已经到了酒店大堂了。已經到飯店大堂啦。呢啲呢位朋友，佢面試大不大？那是當然的了，在這個圈裡，那是大拿。大拿。嚟，佢叫什麼名字啊？名字。王先生，陈总电话。喂，黄兄，哥们儿这回是抄着了，你知道怎么着？齐三儿一锤子把自己给砸红了，居然有个泰国富商要让他当顾问，这小子还算仗义，把我也推荐出去了。今天约了在北京饭店见面，我这都快到门口了。你再说一遍，是在哪个饭店？对，今儿约了在北京饭店见。你现在到哪儿了？门口了。哎，到了。你听我的，赶快走，赶快走，赶快走。哎，你们怎么来的？齐三爷他怎么跑了？跑了？不可能，他接人去了，那是。什么接人？我刚才看着他慌慌张张的跑了。哎，我说夏海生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我不知道呀。
真跑了？什么呀？这是？不是他刚才说他那什么那人走错房间了，就接去了。哇，好险呐！哎，幸亏及时发现。哎，他怎么就是一骗局呢？啊，什么华侨富商啊？那小子姓夏，他叫夏海生，是我们公司的啊。爷，你差点害死我呀！啊，这是他们设的一局，就是套你实话，准备拿人呢。那我这点事又泡汤了我。哎，行了，你就别抱幻想了。汉唐春秋那边我都联系好了，到时候你把货送过去。哎呀，不错了，就相当于你个人专场了。到时候我再给你找几十个托。哎，我说，还是道儿扒开呀？你什么意思啊你？啊，这条件就够优厚的，要不我不管了啊！哎，别！哎，我这就回去，准备去。黄兄，大哥，哎呦，您救了我一命啊！说实话，我真不想救你。哎呦，别介，这要是捅破了，我也得跳湖去。你要是不赶紧收手，早晚有一天你得跳湖去。我真谢谢你，让我躲过这一劫。说实话，我到现在这心窝子还通通直跳。那个齐三儿，你准备怎么应付？我看回头他把你也得卖了。啊，我把他打发到汉唐春秋去了。那家专拍假货的公司？啊，说实话，我表弟在那儿是副总，这点忙还能帮。蛇鼠一窝。你这说的，到底哪儿出错了？直到齐三爷走之前都一直好好的呀。哎，到底哪儿有破绽？整个计划也没有破绽啊。我看是你有点拖大了。这齐三爷没有那么高的智商吧？他那智商还真不怎么高，真的。跟他斗智斗勇，我都觉着寒碜。反正这条线索是断了，慢慢查吧。哎，丽音，我正跟海生还有我们一个同事，我们一块儿在外面坐会儿。一个女同事。起什么哄啊？哎，好。那是他女朋友，你这小点事儿不行。哎，女朋友怎么了？小点事儿。我偏大声。女同事怎么了？有什么不能当面说的？不是他那女朋友脾气特别大。我脾气也不小啊，你想比比看是吗？行，都半斤八两，都不是善茬。怎么着？你要先撤呀？没有，他到这儿来。那要不然我们俩先撤？哎，要撤，你先撤，我要坚守阵地。你捣什么乱呀？我捣什么乱了我？郑岩，我给你捣乱了吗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你想多了吧？行，算我没说啊，喝酒。郑岩，哎，来，坐。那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的同事黄一江，这是我女朋友佟丽音。你好。啊，
你好，你好。我来公司总共也没几天，可我听郑岩说你好几次了，他真的特别在乎你，真的。啊，是吗？很高兴认识你。知道你要来，照理说我们就该撤了，可是我也挺想见见你的。